欢迎听众朋友收听我们今天的钱思武老师的谈命说理节目。好，我们今天来到节目的现场。您好，钱老师。各位听众好。哇，经济不景气哈，钱老师，我真想让你卜个卦，到底这样子的不景气要到什么时候才会峰回路转？当然，现在到谷底一定要一个一个时间再回升啊。嗯。不过呢，你在这个时候呢，你就是要奇招了。你在生意上你要有你的奇特的方法。因为那个乱世出英雄嘛。对不对？你假如不是乱世的话，你怎么会出英雄呢？所以这个时候你要生存，你就要出奇招。好，那么要怎么个出法哈？我看听众朋友，你可以来当面请教一下钱老师，是要做一个奇门遁甲呢，还是算个卦啊？告诉你要怎么样的奇招？对，这要个别询问，因为每一个人的案例不同哈。对，听众朋友可以打电话给钱老师来问一下，718-709-1998，718-709-1998。好，我们今天来跟钱老师再来聊聊天。在看相算命的生涯当中，你也有好数十年啊、不是只有几十年啊。对。那么总会有一些难得的一些值得的回忆，可不可以跟我们的听众朋友来分享一下？好的哈。钱老师呢，在这个走遍江湖三四十年之中呢，曾经碰到一些生命中认为值得回忆的几件事情啊。那现在来提出来跟各位听众分享分享。那从这些精彩的回忆中呢，从人物的角度来说啊，有一位大我31岁的长辈啊席登龙先生呢，我真的是要把他拿出来提一提啊。席先生呢，他跟我做朋友的时候呢，我的年龄才30出头，那他是那个时候呢，他已经60多岁了，他是退休了啊。那他呢对命理方面很有兴趣，他呢会开车，他经常开车的到我带我到处去上课。记得我当时我们一个星期天呢必须从台北到桃园上课，开车要1.5小时的路程啊。他每星期呢就充当我的司机啊，把我带去上课又带回来。那在现在想起来真是一位很好的长辈哈、自从呢依了他了之后呢，到现在目前为止呢，我还没有碰到一位像他这么样热情的长辈。所以呢，他在我生命中呢是值得我对他尊敬的。他可以说是一个很重义气啊，很有台湾味的朋友啊。就像现在挺阿扁的台湾朋友呢，不管阿扁做对或做错事情，他就是要挺他啊，就是他是他的死党啊。所以啊，席登龙先生在我生命中呢，曾经是值得一提啊。回忆跟他相处的日子呢的那个时候的几年之中呢，我真是备受关怀的哈。这是从人的角度哈、谈到这个许登荣先生、从事的角度来看呢，有没有值得回忆啊？有的。从事的角度来也有一个值得提的事情哈。有一位被我看相的王先生呢，他说的一个故事给我听哈。王先生是老蒋时代呢由大陆呢被老蒋带到台湾的这个老兵。他去台湾的时候呢很年轻啊，在部队里面养猪啊。那养猪呢经常猪会生病呢，所以他当了养猪场的这个兽医。他对猪的生病呢有一套的研究。在那个1950年代啊，台湾当时呢养猪的人很多。那他从部队退伍之后呢，就在民间当兽医，帮人家替猪看病。他说呢，他经常到一个大户人家养猪人家去看猪的病。但是呢，这个大户人家的女主人呢，经常呢为养猪看病的这个钱呢出价啊，有的时候不给钱。这个看猪病呢不给钱，那他也只好忍气吞声。那这一次呢，这个养护人家呢，他又找他去看猪的病了啊。那一天呢，这户人家正好卖了几只大的猪，把几只大猪卖出去，口袋里面呢装满满的钱。当他把猪病呢看好以后呢，他问他多少钱的时候呢，他又要再讨价还价了。他不愿意付那些看猪病的钱，那他也只好忍气吞声。在这个时候呢，就看见这个养护人家呢从口袋里面掏钱的时候呢，有一大把钞票，绿油油的钞票掉在草地上，那被王先生看见了。那王先生他故意装作没有看见啊。好，等到这个养猪人家走了以后呢，他就从草堆里面把那把钞票拿出来数一数，哇，有1000多块钱。当时的1000多块钱呢是很值钱的哈、他心里想，一算，哇，这1000块钱呢正好是这几年来
为这个看猪病的人呢，恶有恶报，讨价还价哈，大概这一笔可以一笔勾销了。老天爷真帮忙。对对，所以他说啊，老天有眼哈，猪公猪母啊也有眼睛啊，在这个时候啊，卖猪的时候啊，他还他一笔公道啊，把钱呢还给他了。哇哦，真的是很特别的一个故事啊，对，也很精彩。对，这个猪也不会欠人的钱啊，对对对，这真是一件很值得留好好反省的故事了。哎、古人说吃半斤还八两啊、哎，真是一点不错、嗯。那么钱老师，我们再来一段回忆好不好？好的好的，这段回忆呢，对我来说是很精彩，而且也是很刺激的哈、啊。嗯，记得我刚出道30岁出头的时候呢，替人算命，啊，碰到了一个老头子。这个老头子当时呢，他已经60多岁了，嗯，因为他已经家破人亡了，事业失败，生活潦倒，他呢住在哪里呢？他住在女儿的后阳台，听他的朋友呢介绍来给我算命。那当时我年轻气盛哈、啊，那看相的经验还不太够，那虽然跟父亲啊祖父呢学了一点功夫呢，但到底呢姜还是老的辣啊。他看我这个毛头小子看相啊，他很。他很干脆啊，不太相信。哎，他就干脆把钱放在桌子上啊，请我看相了。他先问你先看看我的父母，我说啊，你父在母先亡。他说什么叫父在母先亡呢？嗯，我说父亲在母亲的面前过世。哎，他说对对对，他父亲呢，在他2岁的时候了就死了。那接下来看兄弟，他问我他有几个兄弟，啊，我说你有2个哥哥一个姐姐。他说不对不对，他只有一个姐姐。嗯。接下来他又问我他有几个小孩，我说你有2男2女啊，2个儿子一个女儿。他说不对不对，只有1男1女。他接下来又问我他太太几岁，哇，这个时候我真的受不了了、啊、真的是狗急跳墙了啊。于是呢我就对着他的面拍桌子啊，就骂道，我说你是来考试的吗？我真的没有缺这几百块钱用啊，你拿回去吧，你快滚。、啊、这个时候呢他真的不好意思起来了啊，好像呢给我逼急了，好像狗急跳墙了、啊、他才说出他的状况啊，因为他事业失败，现在住在女儿的后阳台啊，那个儿子呢被抓去坐牢啊，80岁的母亲生病住院啊，这是我看命生涯中的最刺激最精彩的回忆。哎，钱老师刚出道啊，真的是有人就想要考试啊，对对对，故意刁难你嘛，哈，这样子。对对对，那么钱老师来了美国之后呢，这是你也是好像一个新移民一样才来哈，对，2、3年吧。那有没有什么精彩的回忆呢？啊，有没有人要踢你的山门？有的有的，我刚来美国的时候呢，也就是几年前的事啊。嗯，那时候我的算命馆在 Corona 那里呢，是意大利区。那有一天呢，来一个大肚子的老外。这个孕妇啊、哦、他要请我卜卦，哎，嗯，他们也信啊、哦、对对，嗯，这位年轻的孕妇呢，他已经接近快生产了哈，嗯，大概还有1个月就要生孩子了，嗯，那我跟他看看手相啊我就告诉他一些命运的事呢，他非常的满意、嗯、他问我呢他这一胎会生男或生女的，嗯啊，我一算我说啊会生男的啊，他非常诧异，因为呢他照超音波也是生男的，嗯，那看完了手相之后呢，我就问他还有没有什么事情要问的，嗯，他说有，他说有，他说他要我算算看这一胎肚子里的小孩啊是不是呢、嗯、他现在丈夫的小孩，哇，哎，我看出他的表情呢一定是很可能跟丈夫之前有外遇的啊，有以外的男人、啊、有外遇的，有偷情的事情哈、啊、才会问这个事情，嗯嗯嗯，那我就用大6刃呢这个卦给他铺一铺啊，而且很认真的很用心的啊帮他看算了半个小时，嗯嗯，然后我告诉他说这个肚子里的小孩啦、啊、就是你丈夫的孩子啊，不用担心，哎、哦请你放心，不用担心，嗯，他听了我这句话以后啊激动的把我抱起来了，哦，哎，他高兴的听到这个信息，嗯，因为呢这个事情不知道在他心里面担心多久了，哦，这个信息对他来讲是充满无比大的信心啊、哦！嗯嗯，他呢啊不自觉的就抱住了我呢，他的眼睛里面还流了几滴的高兴的眼泪。嗯嗯嗯，这时候呢啊，我在美国看相遇到算命的最值得回忆的一件事情。哎，哇哦，嗯、真的是非常有趣啊！真、哎、是钱老师讲的越来越精彩了、哎。我们再来个压轴好了。这个压轴的故事呢是在台湾看相的时候呢。遇到一位太太，这位太太呢、嗯、她很喜欢钻牛角尖，嗯，到处算命到处拜拜，有一次呢她为了女儿啊离家出走的事呢又急又烦恼啊来请教我，
我算了卦了，我看了他的相说，你女儿离家出走不会有事的啊，她到朋友家里去玩玩的。她不相信，她又拉我到她师父的佛堂去请教师父，同样的问题又在问师父了。她的师父呢是一位很有道行的法师，看了她的样子提出的问题，就告诉她烦恼是贪的，就是烦恼是赚的。师父这一句话说得真好，烦恼是多赚的。她听不懂，但呢我听懂了，到底呢这句话呢啊被我听进去了。嗯，因为呢人生呢赚到的是什么？赚到的就是烦恼。你现在开始烦恼，你就开始赚了啊。怎么是赚？这是赔。把你的快乐都赔进去了。对对对对对，对不对？对对对啊，我真不希望我要去赚这个烦恼。我赚是希望是多的，赚钱很好，但是不要赚烦恼。对对对，好，人生到这个世界上哈，我们真的是要想想看，如果就算有烦恼，你当它是赚的好了，考验你的这个心理啦。好，大家好好的想一想。好，我们今天来谈一谈生命的方向，这是钱老师要跟大家所谈的。那么我想每一个人从出生到现在啊，都想找自己生命的方向，有的人找到了，有的人一辈子都还没有找到。那么我们就请钱老师来跟我们谈谈这个问题好吗？好的好的，今天的题目呢非常的有趣啊，生命的方向啊，我只能说呢，生命的方向呢好比是瞎子摸大象啊，每一个人每天在这边摸啊，摸到他的鼻子就像条绳子啊，摸掉大象的腿就像柱子啊，摸掉大象的耳朵呢就像扇子。所以呢每一天每一个人都在找生命的方向。那生命的方向呢，因为年龄层的不同呢，也有它不同的方向。比如说是一个儿童期啊，比如说我们在十岁以前的生命方向啊，比如说我想成一个画家音乐家之类啊，少年期啊，他的生命方向。还有中年期，中年期就是40岁以后到60岁，还有老年期啊，退休以后65岁以后的这个生命方向哈。那我在年轻的时候看了一个漫画，这个漫画呢，他就画了四幅画，就是一个儿童的啊，他在想什么啊？他就想他要成一个音乐家、科学家，好，还有一个少年呢，他那个时候就想谈的是谈恋爱了啊，又想一个美女的图像，好，中年的。那一个人的样子呢，就是啊，他呢要想发财了啊，买房子啊，啊买轿车啊，这种发财的像啊。那老年呢，哎，他的图画就是一个很健康的啊，他每天要练气功啊，要身体健康。所以每一个年龄层所追求的这个生命方向是不同的啊，这是我们可以知道。第二个呢，行业不同呢，他的生命方向也会不同。比如说一个画家啊，他要怎么去画这个画？啊，他可能会找各种的老师、音乐家啊，还有医生啊，还有这个建筑师啊、厨师啊，要做出好吃的菜给客人啊，设计师啊、电脑工程师，还有老师等等哈。所以行业的不同呢，他的生命方向也会不同的哈。啊，这是钱老师从这个年龄跟这个行业来做这个分析哈。
讲到这个呢，生命的方向，我记得好像我们小时候就是说你长大要做什么，对对对对对、很多人说我的志愿，哎，我的志愿，这个人的思想就很重要了，对对对，是不是？对，像明代的大思想家王阳明就很了不起，对对对，他的生命方向是不是这个钱老师就看过啊，来跟我们今天谈一谈好不好？好的好的。我看了这么多书，而且呢，我就最尊敬的就是王阳明哈。对，所以要了解一个伟人的生命方向呢，最好的方法就是读伟人的传记。那王阳明他一生呢，他的代表作就是《传习录》啊。所以呢，钱老师从那个《传习录》里面学到的他的一点生命的方向。那王阳明一生他追求的生命方向就是学习圣人，他11岁的时候呢，有一天问这个私塾的老师说：“什么是天下第一等事？”老师说呢：“为登科及第耳，就是考状元啊，考状元呢就是第一等事哈。”那王阳明这个时候听到这句话呢，他抱着一个很怀疑的态度：“难道考状元就是第一等事吗？应该是学做圣人吧？哦，你看他11岁，他就会有这个思想哈，所以。”王阳明年轻的时候，他小的时候的立志就是，第一等事就是学习圣人，他生命的方向就是学圣人，那么，作为一个大的思想家啊、他以学习圣人、成为圣人作为他一个生命的目标，那么钱老师，那您呢谈谈看，目前你的生命方向是什么？哦，对对对，大家对你一定很好奇。对对对对，我最近呢常在报纸上发表这个奇门遁甲赌客大赢家的方向啊的文章啊、赌客的生命方向就是赌场赢钱，对不对？那我的对对对对，那我的生命方向就是赚赌客输钱的赌客的钱啊，因为他输了钱，他才会来找我啊，所以我赢钱不会找你、对对对，所以这个他用奇门遁甲赢钱，他找不理我了哈、很好啊，目前的生命方向是做广告啊，赚赌客的钱。好，那么不管怎么样啦，我想。就算是做广告要赚钱哈、我想你还是有一个属于你自己的生命的方向，因为我知道你在台湾非常有名啊、台湾尤其在这一方面也是一个非常成熟的市场，但是你怎么会选择生命的方向漂洋过海到纽约来了？对对对，那这个方向问得很好啊，正确的生命方向是自己去摸索的哈、因为不过呢，我认为呢，学习圣人的方向啊是一个很好的哈、而且到美国纽约这个地方非常有灵气的，我在这里哈、因为春夏秋冬哈、我感觉到有那种感觉哈、像落叶的时候我的思想就空了，叶树芽长出来了，我的思想就充满了啊、所以呢，我们要不断的在这个纽约这个地方看圣人的书啊，孔子、孟子、老子、庄子哈、还有那个学习基督的这个精神啊，这里的教堂也很热络啊，还有释迦牟尼佛的这个为人类找的一条这个脱离苦海的大道哈、所以看圣人的书啊，然后反省自己，看看古书跟古人谈谈话，然后反省自己。这样子的长期的经营呢、不难找到自己生命的方向，所以要悟到自己生命的方向的出现呢，所重要要弃掉私欲，把自己的欲望啊、私欲把它去掉、掌握生命的方向，就会从私欲这里做到一个见证，不断的去私欲呢，生命的方向就会不断的从内心里面涌现出来，这是我目前的体会。那么钱老师、讲到这个私欲哈，你可不可以再讲一个故事来印证一下？好的好的，我要讲一个喇嘛成佛的故事哈、有一位修行的喇嘛呢，他很认真的念佛哈、那他是呢住在一个很穷困的这个乡村呢，他住的房子也是非常的破烂，他身上呢长满了虱子，就是呢他要在成佛的那一刹那呢，他身上衣服上呢有几万只虱子呢在吸他的血，但是呢他不断的忍耐，让狮子呢吸个饱啊，然后呢他才断气成佛了啊。所以我们从这个故事可以看出呢两件事，他的生命的耐力，他为众生的慈悲心，你看他连狮子他都要渡他一把啊。假如说我们的话，我们有一只狮子就把它撕掉，把它夹死掉了啊，所以我们没有那种忍耐心，也没有那大悲心哈、所以要成佛一定要有个大悲心，也就是说呢，我们生命的方向不是嘴巴说说啊，
就会有方向出现，而是要着实的好好的去学习，去体悟生命的方向，然后让它从我们的内心来出现。对对对，哎，对对，这个是精华，这句话是精华。钱老师要跟各位听众朋友介绍的是观世音菩萨。哇，钱老师，这个观世音菩萨我是非常想知道它的来源，能不能给大家谈谈好吗？好的好的，哎，观世音菩萨呢有几个名称，又叫观音菩萨或叫观自在菩萨啊。嗯嗯，他是佛教中呢西方极乐世界的教主，叫做阿弥陀佛啊，两边的上首菩萨之一。我们看这个西方三圣的这个佛像，阿弥陀佛呢站在中间啊，左边就是观世音，那右边呢就是大势至菩萨哈。那钱老师对这个西方三圣菩萨的解读是，观世音菩萨是观察世界的声音，大势至菩萨是大机会会来临。所以佛教的净土法门说，你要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你就要一心一意的念南无阿弥陀佛的佛号。那观世音菩萨听到了这个南无阿弥陀佛的佛号之后呢，就会将这个信息告诉大势至菩萨，那大势至菩萨呢就会安排大机会的来临，接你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修行。是这样的一个来源哦。对对对，那西方三圣像当中的观世音菩萨是在左边，对，大势至菩萨在右边。哎，那么如果您要成佛的话，就每天要认真的念南无阿弥陀佛，南无阿弥陀佛的佛号。那么到你这个快要离开人间的时候呢，这个西方三圣就会安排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您接您到西方极乐世界去的是吧？对对。老师，这是真的事情吗？是的是的，这是千真万确的事情啊。钱老师看相了，这个这么多哈，有这么多善良的人，有这么多慈悲的人呢，但是呢口说无凭。那我们要看这个人真的善良不善良呢，就看这个人的临终。一个人呢在临终的时候，他能够预知什么时候要往生啊，这就了不起了哈。这表示这一个人一生做人做事积了很多的功德，他在临终的时候才有办法预知的能力。那这个人在临终的时候呢又哭又闹，那表示呢这个人在人生中呢一定暗中做了不好的事情，失败的。所以死的时候呢又哭又闹哈。因为呢老天是很公平的，你一生做了多少的好事坏事呢，老天都记得很清楚哈。所以呢这一个人的临终那一切呢都能明白。任凭你以前呢做多大的官，但是呢你临终的表现呢就是你做官的情形了。对对对对对。一个人的一生作为看他的临终的表现哦。我曾经听说过有一位什么高僧啊，他知道自己什么时候将要去世了哈。他自己洗澡啊，然后就开始不吃饭呐、然后就在那里盘坐在那里。果然到他说的哪一天死，他就是哪一天死。哇，这个人就很厉害哦。对对对。还有的和尚是站着死的。站着死有没有这回事啊？有的有的哈。钱老师在台湾呢就听说过有个庙的主持呢一生做了许多的善事，在临终的时候就是站着走的。这个钱老师呢也有一个岳父啊，我的太太的父亲呢，他一生也做了许多的善事，在他七十岁的时候他就开始每天早上念金刚经一部。念到80多岁，他要往生前三天呢就告诉他的子女说，我要回家了啊，要子女带他去理头发，要将他穿的衣服呢，洗好烫好。第三天呢，他就坐在客厅看电视，看到一半呢，他就跟他们说我要走了，就这样子呢，闭上眼睛就往生了。我认为我的业务呢，真是伟大，真是了不起。他一生做了很做事情很实在，很诚恳哈，做事很脚踏实地哈。所以在临终的时候呢才有这一些结果。好厉害好厉害哈、那个钱老师，能不能提一下这个观世音菩萨他的这个有一个名号这个由来怎么样？可以的可以的哈。从字面上的解释，观世音就是观察世界的声音。因为观世音菩萨呢从听声音着手修行而证得耳根圆通。
修成正果哈、嗯嗯嗯。所以在观世音菩萨的经典叫做《普门品》中呢，有一段话是这样讲的：若有无量百千万亿众生受诸苦恼，闻是观世音菩萨一心称名，观世音菩萨即时观其声音，得其解脱。哦，又有说，又有众生呢多疑淫逸，常念观世音菩萨，便得离逸、嗯、啊。若有众生呢贪嗔痴，念一生念这个观音菩萨的佛号，便能离开嗔痴。嗯哦、oh, ，所以这个是在《普门品》里面呢，有这一段话，哎、有这一段话的。对，哦，好好，钱老师，在这个观音里边哈、啊嗯，还有一尊叫千手千眼观世音、嗯，这个千手千眼观世音是个什么来历呢？能不能跟我们谈的？好吧？好的，好的，嗯，这个千根据呢这个啊观世音菩萨的这个本行经里面呢，有讲到一个故事啊，嗯，那这个故事呢是。啊，他说呢，从前呢，这个有一个叫做妙庄王啊，妙庄王呢，他有三个女儿，他第三个女儿叫做他的名字叫做妙善呢，嗯，他到了出家的年龄呢，他还不结婚，他愿意出家为尼哈、啊，那这个妙庄王很不高兴，就把他赶出宫外啊，任其自生自灭、嗯嗯嗯。那后来呢，这个妙庄王呢，得到一个病。这个病呢非常危险哈、啊嗯，嗯，那他就去求这个一个老和尚。这个老和尚呢断定之后呢啊说你这个病呢只要你要从你这个亲生女儿的这个眼睛跟手啊、嗯、拿来配药啊嗯才能够治这个病。嗯嗯那妙庄王呢就求他的大女儿跟二女儿哈 啊,、嗯、啊说你要给我这个眼睛啊手啊给爸爸治病。但是呢两个女儿都不愿意答应他。哎哦哦哦不愿意哈、啊。妙庄王无奈呢就听说这个老和尚说呢香山有一位仙姑啊、嗯、很有道法她、哦、能够救你的病、嗯、那请妙庄王呢到香山去求这个仙姑那妙庄王到了这个香山以后呢看到这个仙姑呢大吃一惊原来这个仙姑就是他自己的第三个女儿哦哎哦哦哦那是这个第三个女儿她已经 修成道了那女儿知道父亲呢是要来意之后呢二话不说了就当场把她的手割断把他的眼睛挖出来给妙庄王哎呦哎嗯嗯嗯那妙庄王呢他拿了这个眼睛手呢这个做了药以后呢 吃了以后病果然好了那个妙庄王呢非常的难过、嗯、所以呢求这个菩萨保佑他的女儿再生眼睛、嗯、再生手、嗯、结果呢他女儿就生出了1000个眼睛和1000双手出来千手千眼对、嗯这个就是因为妙庄王呢他的感动哈感动的神明嗯那、嗯、后来他就为了他的女儿呢盖了一个庙叫称作观音庙、嗯、是这样子来的哦、嗯、哎呦这里面有很多的讲究哈对对对对那钱老师能不能谈谈这个台湾的人民哈、嗯、这个拜观音的情况怎么样我都蛮感兴趣的对对对、哎、哦台湾的庙宇啊最多的就是王爷的庙嗯前省呢有700多座的王爷的庙嗯那第二多的就是观音庙嗯啊前省有400多座的观音庙嗯、哦、嗯那拜观音有三个重要的日子第一个日子就是农历的2月19，2月19呢是观世音菩萨的生日，想求子的人、哦、利用这一天到观音庙去求送子观音很灵。嗯嗯嗯。第二个日子呢是农历6月19，啊、嗯、是观世音菩萨的出家日，啊、哦、有很多想出家的人呢、嗯、都会在利用这一天呢出家剃头，啊学习观世音出家的精神。嗯嗯嗯、第三个日子是农历的9月19，是观世音菩萨的成道日。这三个日子都是很重要的日子哈、嗯、你要求观音啊什么事情呢、啊、就利用这三个日子呢买一点鲜花水果啊带着一颗很虔诚的心去求观世音、嗯、他一定会保护你成功的、嗯、对2月196月19 9月19对对对都是阴历是吧农历的、哎、都是农历的哈、哎、对对对对哦哦哦哦2月19是6月19 9月19三个日子对好的那钱老师刚才讲到求送子观音的事情嗯有没有什么实例啊跟送子观音有关的例子跟我们大家谈谈好不好好说好说、嗯、哎钱老师要说一件真实的故事哈、嗯、跟送子观音有关的大约在20多年前呢有一位杨女士呢她亲自跟我说的哈杨女士结婚之后呢每次都流产嗯那有一年呢观世音菩萨的生日她就到台湾呢、嗯、最有名的观音庙啊、万华龙山寺、啊嗯啊、去许愿那万华龙山寺的这个观音庙呢已经有240年的历史了、哦哎、听说里面的送子观音很灵、
嗯啊，他就带了鲜花水果去求啊圣主观音。嗯，哎，说也奇怪呢，他求了圣主观音之后呢，不久就怀孕了。哦，那这次怀孕非常顺利啊，嗯，而且呢没有流产，那小宝宝呢也生下来。嗯，生得很顺利，是一个男的，嗯，长得非常可爱又很好带哈，嗯嗯。那杨女士呢生了这个小孩子以后呢啊，因为先生工作的关系呢搬到了香港去住。嗯 嗯， 嗯。那他的先生呢当时在香港那个邵氏公司呢做化妆师啊，收入很好。嗯， 嗯啊，就请了一个保姆呢带小孩，嗯。那时间过得很快，三年过去了，小孩子已经三岁了。啊，会走会跳啊，会走会跳。嗯，那有一天呢，保姆下班了以后呢，杨女士就带着小孩子在家里玩。这个时候呢，小孩子就爬在桌子上，不小心呢就从桌子上掉下来，碰了头啊，赶快呢紧急送医院。嗯，不到两三个小时呢，小孩子竟然死去了。哎呀，哎，嗯嗯嗯。第二天呢，保姆要上班要带小孩子的时候，发现他家的这个气氛不对，过去完全不一样。嗯，追问之下才知道说，昨天小孩子由桌上掉下来呢。送医院不治了，哎呀，哎，保姆呢非常的伤心，嗯，说这怎么可能？昨天还是活活泼泼的，嗯，居然在24小时内死掉了。杨女士呢为这件事情非常难过，百思不解哈。那有一天早上呢，杨女士起床的那一刹那，突然想到，她三年前呢到观世音菩萨庙啊，就观音生日的那一天呢，她到龙山寺呢求送子观音呢，她许了一个愿望。当时呢，杨女士呢求送子观音给她生个儿子，嗯嗯嗯，而且许愿说，若这一次怀孕呢不会流产的话，嗯，又生男的哈，嗯，她要吃三年的素，嗯嗯嗯嗯，啊，就说每天呢都吃素，吃菜不吃肉，嗯嗯嗯，要吃三年的素。结果呢，她生了小孩子的很高兴呢，竟然把这件事情给忘了，嗯，她从来没有吃素，所以呢，第三年呢，小孩子三岁的时候呢，竟然发生这件意外的事情。哦，啊，小孩子突然死去了哈，嗯嗯嗯。那这件是一个真实的故事哈，嗯嗯嗯。那钱老师说给各位听众听一听，哎，哇，这个故事很精彩哈。对对对。那看起来拜观音真的是很灵的哈。对对对。这个。认真的这个听众朋友啊，信佛的呢，真的要认真的祈求观音的保佑了啊。对对对，哎，这个真的是，这些故事都是非常有意思的。深情的眼眶。